夜晚就要来了，开场就夜晚了。可以的。等一下，快进来夜晚开场。僵尸入侵啊！这里没有船啊，这里没有床啊。不要船啊！没有要睡觉啊，今天晚上我们要夜袭啊！啊，随便啦，都可以叫。阿南，嘿咻，被僵尸压着，哪有？我忘记拨开台湾了。这次我没有裁缝，没有，不是裁缝。 头缝啊，这里爬不上去吧？爬不上去啊，没办法睡嘞。哎呦，有横跨，好酷！都没有要睡觉啊，你赶快来啦，我们在外面度过一个晚上啊。今天值好像很多哎，搞不好一次就上瘾。然后你就死掉？不会啊，我合作怎么可能会死掉？ 晚上是比较早了，我要去旁边的安全室。哪有这样？我们在安全室附近度过，你觉得怎么样？上面也是着火，正在进入安全区。他跌下来了，你可以找他玩啊。他死掉了，他自己摔死了。怎么好像有即视感呢、啊？好像在看自己。我干！你放什么火？干你放什么火啊？我被烧到了。 你是纵火犯，我丢人了，就丢到我自己。<笑>好黑哦！我不睡觉还是可以摔死。<笑>我们这铁血，这也不是安全室，这是超高安全室啊！还是要上。 别叫，这好难上哦！干，有僵尸爬上来。安安啊，小鸡安安啊，好久不见啊！安一个，<笑>安一个，怎么听起来有点像那种什么啊？我被僵尸像一个了，像一个，像一个。 救我啊！好多僵尸！安全室在楼上啊！哎，这怎么是有人的？九厘米手枪，妹月嘞，妹月嘞！啊，妹月快！这里好多僵尸，好多经验值哎！啊？哎，踩他，踩他！我还在刚刚那里边。刚刚那间没有那个啊，睡觉的地方。所以我趁夜晚赶快跑掉了。我剩两滴血。 F， 我已经被僵尸，我已经被僵尸像一个了。小鸡安安呐，大家安一个啊，安一个。哎，妹妹来救我了。啊？我干嘛救你？我在看路在哪。往上爬。这么无情。那他首先请缨丝在这边晒衣服。哪里有人在晒衣服啊？ 哎，如果你要晚上的任务有啊，那个午夜新娘啊，我们今晚可以去接午夜新娘。那我们去接接看午夜新娘，好喜欢哦，要结婚了。不要嘞！哎，要上去吗？就直接出发了。那可以出发啦。那就我下去咯，你们有看到点吗 ？OK， 有看到了后面，橘橘那个，我要跳楼喽！哦呦呦！Hello，一个滑垒，接下来点有看到吧？我有看到，要去哪里？不是要一起走吗？晚上一起走啊！现在后面啊，在我后面吗？不好意思，我在紧张。妹月是爬到一半被我叫过来。妹月，我们要等妹月。没有，我们要等你，我们绝不会丢下你。哎呦，摔倒了。 僵尸礼貌亲我一下，我也是礼貌拿着东西要夯他一下。哎，不，我的安全点是哪一口？都打碎他下。那边是楼上啊，我们现在要去午夜新娘。啊！干干干干！打到！干！你这引力堆有妖魔鬼，不要过来，走开！哦，这是妹月，还好妹月过来，妹月没差。干！我是身上带菌是不是？什么？不要过来，走开！撞到东西啊！我来了，我来了。
哥过来，把怪清完再来。你直接把你造的孽清掉。但有人呢？他已经死掉了。哔哔哔哔。说，小心说很恶心，刚跳出一张很恶心的脸，超恐怖。佩特安安呢？先开个锁再出去。哦，晚上喽。拿咖啡。但有人来了，有会跑过来了。蹲下。干你进来干嘛？就是你那边引过来。不是我啦，不是我、啊。他在看你，明明就是你。干！哎呦呦！表情不好，一路滑到左边。走走，我们要去结婚，我们要去参加婚礼，午夜新娘哎。哎呦，好凶哦！你为什么要踢他那边？哦。哦。放手，放手，放开运气啦！无血，走了走了，我要潜行过去。走走走走，是宝上路。哎、欸，等我，有一只要过来，有一只要过来。哎呦，跑酷！哎、欸，潜行潜行潜行，前面转什么转呐、啊？转什么转啊？那只在转转小。妹妹咧，妹妹过去了，这前面啊，我也过去了。你们都不等我，我好，我好好紧张呢。哦，那边有走路的，走路花，走路怎么有所谓啊？哦，我追着妹妹跑。安内哦，走路的不重要。哦哦哦，到到到。我要去抢亲啊，抢新娘子啊！所以小鸡说你刚刚被激情的热吻了，被僵尸啊找到了，垃圾，找花、啊、那是花啊，午夜新娘是花，是花，对啊，不然嘞，干我还觉得好像很厉害哎、欸，他说是只有晚上才会开的花，妈的这。晚上开的花是别种花吧？点够了，他那个点不见了。好、哦，拿到了，拔了一堆草，所以现在要回去喽，还是要继续解？继续解啊！这怎么？那度过这个晚上，我们就有大量经验值。那就这里啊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我看一下主安全法任务，这个没有是夜魔侠哦。就那个了，看超大的，去那个，打开主分水闸那个，嗯，有点远。OK， 啊，我知道紫外线灯为什么怪会怕，为什么？你照我一下，我照你，你在哪里？对，噔噔，我干，我昨天才做美白，我不要晒黑，我不要晒黑，快黑快黑，干干。哦，妹妹这边爬皮呀、啊，爬皮呀、啊。哎呦真的吗？不要这样走啊！哦，只要好像只要没有看到那个就还好。夜魔。对啊，要不要太爆炸什么声音的？除非我现在开枪。我有还有八十几个鞭炮。你记得安安啊，小丽安啊，阿峰安啊。我。欸、你会看到右边那个？哪里？右边有什么？哦，超级乱圈的！哦，看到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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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看，那是自动雷达吧？好像什么船舰上的那种。好多、欸！他停的、欸，哎、欸，有一堆走过来，干！干，你是不是照到他了、啊？我完全没有关手电筒啊！我要爬冷气孔。他妹妹在往屋顶爬嘞。哈？不，妹妹在往上上爬。什么花、啊？追荧光蘑菇。追，但你差点被咬。我要拿一个，我要再拿一个，我还要再拿一个。好多绿哦，好多，好多，好多蘑菇哦。哦。我才不要拔蘑菇，我怕。哦。市区就好多、哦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很多那个、啊，
对，没有被看到没关系，我们一路冲过去。木木木。那我们大家都是潜行高手哎、欸。Holy shit！ 继续往侧面。嘿，他一个回旋，我们就 GG 了。前面还有一只哎、欸。OK。我干。等一下，谁的喘气声那么大、啊？我啦。我关灯了。关灯怎么看得见啊？超黑的。先把这块的超黑的，把你丢个荧光罩。哦，等。哦，没事。看后面，这是一连串的，后面还有一只啊。所以你们确定要晚上吗？要钻过去。你看我们现在经验值是不是很多了？啊，根本就还没跑，要过了才会跑啊。要被侦察在那边，然后躲掉才是那个、啊。是哦。就在旁边而已啊，这间里面呢？进去啊！看，这真的变潜行模式了，战场末日紧张感啊，对不对？对，在我旁边一直在哈哈。哦，应该是保罗。哇！补刀！小声哦！哎，下面哎，他们两个爬起来了！哦，我靠！这边没有办法小声啊！爬起来了！后面有一只要来哦。后面两只，那就去上面躲起来。啊！夜魔！啊！被吐了！干，上面是屋顶有吐的。哎，不行，会被看到。全世界都来了！啊！回家！干，掉水了！干，卡到水了！干，完蛋了！干！救命啊！好黑好黑，看不到！救命啊！还没进来。我卡在水里不能丢东西。我看你卡在水里。我也卡在水里。哇，好刺激啊！那我丢个照明弹，然后就一切解决了。真的吗？话说我们这个地方。没有睡觉的地方啊，所以我们还是要过去啊。啊，顶换了。一样，那个地方还没开啊。一定要过去吗？那边没有办法不被发现，然后玩那些。不然就这边啊，绿点那边，隔壁，那是那个滚滚红烟的房子。贼在我旁边 啊！这个就是要给午宴新娘的啦。好刺激啊、哦！两个大男人吓得要死，吓得跟什么样？真的很恐怖哎、欸！这群观众吼，果然都喜欢看实况组被吓。被吓完之后，有人说好可爱，这三个人。我都快尿出来了，刚刚超多的、欸。要进去哦。好。谁踩那个那么大声？这间里面路嘞，门嘞，门在哪里？没在这里吗？没有，那就是车库门哦。也不是，这里的紫外线灯有用吧？有吧？你看见他们在楼上啊？他们在桥的上面。看，真假的？下面啊，他箭头指下面啊，这里啊。小七说：“我们是两个尖叫的女人啊而且妹妹刚慢慢的跑回来，我们刚直接放生她，我们超会水准哎，大难临头各自飞。哦，这里是吗？真的吓得要死。可是那边有红色的点，橘的。哦，一点敏捷，我要点一下。这箭头又指上面，然后上来箭头又指下面。”还是要白天才会出来。哦，那只转过来了，应该是安全室吧？这应该安全吧？那只转过来，那你处于安全区域啊，武器都没拿出来啊。
那我要玩他，不能玩。这是夜魔呢，所以他不能过来。你拿紫外线灯照他，他胯下变红。看人家才做美容，你在那边打他，胯下超红的。照他，照他。他说我属于安全区域。再去揍他。啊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兄弟，下去揍他，我揍他。进不去。哦，他吐我，看他，他吐我，在这边吐哎。就跟你说他会啊。看，我以为只有那普通的会吐，他不见了。他在那边，他我脚下，看什么看？照他，照他。哎、欸，只有一只，我们应该打得赢吧？照他，照他。我、哦、掉了。照他，照他。躲开着追杀。我在照。要跑掉啊！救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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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掉下去！掉下去！啊，人呢？他躲在那边、啊。不是他任务点呢？点是不是在这里面啊？在这一层啊，在一楼啊。真没有路啊，应该是这个门吧，只是现在晚上他不开而已吧。嗯，有可能。哦，快天亮了。他先去恢复那个分水闸。快天亮了，天快亮了。趁现在微后夜幕。亮了。幸存过的夜晚。哎、欸，你看夜晚不难嘛，简单对不对？爆掉了。还是不能开、啊。人家还要起床嘛，给人家一点起床的时间。这是那里吗？你从这边看。我看。这里。来了，我来了。这里看。嗯，然后往里面看，然后按那个鹰眼。鹰眼。有没有一个橘色的三角形？有一个橘色的。菱形啊。菱形，它在闪。总想证明我们是男人就冲过去单挑打不赢好不好可以齁，虽然我上次开他快七枪还没死，没有，你有打赢他、哦、没有吓死我们了，但我们还在进去、啊、走啦，我先开那个快七枪他还是没有死，等先开那个法、那个、好走吧，没点呢，吓死我们了，情何以堪，两个男人跑的就怎么样，没点呢，为什么我没有点？有啊，你刚刚不是有点一个点，在旁边而已啊。他就在旁边啊，橘橘的、啊、这里。哦，橘橘的出现了。对啊，就在这里。干，我被卡住了。那是我要放鞭炮。是吗？哎，怎么都过来？呼啾啾！给个钉耙锤。哎、欸，他们拿武器耶、欸！给我经验值。等一下，嘿、欸，啊，哦，里面什么东西、啊？干断掉！等下断掉、哦！没有，什么东西断掉了？你是我离开房间，还是谁离开房间了？哎、欸，是你离开房间。他说我跟Steam断掉了。啊，我刚刚也是哎、欸，我刚刚也有一次。再加我一下了，再加我。啊。你重开是不是？没有没有，我没重开，我只是还在这里面。吓死我！变成我一个人，我身无忌走过来。所以我们要邀你嘛？你进来、啊，进来、啊，进我的、啊。看能不能加那个。我直接进你的、啊。我操！加你的。干 slow motion， 加我的，加我的。加了，加了。哎、欸，你一进来就生出怪来、欸，干你要怪我就对了。哎、欸，你看这个点真好用，这个点超好用的。哪一个点？哦，哎、欸，你可不可以踩他头跳起来，然后直接放那个跳地锤？应该可以吧？这样不是很方便？你试试看，你试试看。可是很难呢、欸，很难按呢、欸。修人说你刚刚那招是断线一击，很帅气，然后就断了。哦，干干干干干。要跑步。哦，可以耶！超难按的，很弱。再补一脚，被爆两脚。金属零件，所以我们要进去喽。爬在下面呢。叮铃铃铃铃。
叮叮叮叮叮，是不是要接电话？哪里有电话？我看到没有下水道嘞，下水道的洞，是不是要找下水道通道？要下去啊！啊，可能是下水道啊，那个门的嘞。可以解锁难。好，我来了，哪里啊？哪里啊？妈的，我身上一堆，你们不给我开？对对对，就门口啊。你就一路爆吧，一直打不开，然后一直坏掉。没关系，我身上有超多99 plus 以上的那个。麻烦死了！哎，跳到你。嘿，你要开始叫我。好。要成功了，快点哦！成功要快点啊。这难呢。要成功的叫我。好。好慢。妹妹，你看。妹妹，不要打！哎，成功！把我卡住了。完美僵尸来了啦！失败了。我操！开门。僵尸来了！僵尸来了！快点打僵尸啊！顾捡道具，打僵尸！干嘛？什么在里面？进来要关门啊！好了，我打，等一下，他已经走进来了。偷摸这边闹。那个夹住了。苏荷说：“我们两个看到夜魔巢穴，不知道会怎样。有夜魔巢穴这种东西。”这有备忘录。他的头被拖着走而这边没有动所以是要更远的地方哦。备忘录啊，那怎么进去？这游戏最重要就是纱布了。为什么可以往上爬？为什么不可以往上爬？这么小还坐个楼梯干嘛？是可以滑的，直接滑进去。有啊，有铁栏杆啊。这里吗？还是水沟旁边啊？有可能啊，有啦，这有路啊。你看，现在有个洞，我们一堆草啊！有，水沟那边有个洞，那怎么会远啊？在水底哦，水底啊！哦，我看到那只了，加油！岛民安安呢？他是太胖过不来啊！我看到他了，我看到了，我们合体，我过去绊倒他，然后你弄他，干大家的啊！嘿，加油！加油！就都是大家的、啊，我以为是小只的。你为什么会误认为他是小只的？因为我刚刚从水底出来，糊糊的。哼。求青少年，你们在欺负那种欺负弱者那种感觉是警察打人。好，但我完全没有要过来这边打而已。是啊。有枪就是不一样。摩尼尼，转喽！进来啊，有种进来啊！有东西。是不是爬进来了？没有吧？哦，怎么？要爆炸！不要卡，不要卡！游哦，快游哦！干！发生什么事？我拼命的游！Alright, I opened the local valves plus the primary gate. What about the ballast lines? 被拍到会跑过来。我看到。哦。我要先甩干我自己。妈，踩他。我倒。跟你们两个同时踢。不管是我踢的，不管。我倒，再补一脚。你们做什么特技都不做？要是把里面的阀都关掉，干超级烧！哇！阀哪里有阀？干！哎呦！很多，等一下，很多！我来处理僵尸。我丢！嘣嘣！干干要死！闪！干太多了吧？咻！那要关啊！我这边还有，可是我没有空关。我来帮忙。我操！都被你们踩烂了，没意思。
再忙要摸两下。再忙也要摸个咖啡。啊，对哦，应该磨一堆屎在上面关的啊。哎、欸，好像有道理哦。我看到这一只那个来哦，我要去关哦。啊，干你，你也在关。哎、欸，上面开了、欸，这有冒火的，就代表那边还有。哦，所以要找有冒火那边。哎呦，被扫到。嗯，啊，关了。这游戏太刺激了。哎呀 ，Commander。哎呀 ，Commander。哎，有咖啡。那房子可以去了吗？再去房子看一下好了，等下再顺路过去。他说回到杰夫呢，就刚那个房子、啊啊。先去那个、啊，哎呀，车库那边，等下再去杰夫那里。好。铁线拳，帮你补刀。前面好多、哦，怎么里面有红红的、啊？重云梯，红红的，重云梯，真的就是你看那个烟囱，烟囱哦，他有说啊，冒着红烟的房子啊，阿长安呢、啊？哦，还是要把屋顶打破，这看起来很容易跳进去，安全区啊，是哦。不给进，有毒废料，有毒废料，骗人干嘛进不去？你看我放屁，看放一个很红的屁，进不去啊！他骗人，那只好放弃这里啊！你放你的红烟，不，只好去找那个人。没有路吗？太奇怪了。然后我的左手又骨折了，我在爬到这，我的左手骨折了，又骨折了。对，我们就要去那个地方了，杰夫那边啊。嗯。叫我卡头，锁住了、欸。那怎么到、啊？跟着妹月走。哎、欸，他放屁，走！看得过去吗？可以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如果对面有开的话，哦，好黑哦！哦，有开，有开。哦，妈妈！有那个了，有人被关了。咻！你是不是丢巴拉？爆炸飞镖！干，我一直被他射。哦，他会挡哎、欸，他超会挡哎、欸。对啊。你有没有把他救的人杀了？没有啊，他爬在地上。哦、oh. ，他在地上哭，不哭哦。最后我吃补血了，我已经怒吃补血。总没人要救他。哎、欸、，Hello， Wake up， 有僵尸来了哦 ，Wake up， 点他。哦，干八十块。给钱哦，给钱哦，大大。啊，奖励无尾折什么？我拿到80块，我才78块。感觉最近有什么好料的？吓死我了！有冰箱，灌酒。哎、欸，妹妹已经冲到了。哎、欸。
我来啦，哈塔！干，这是幸存者哎，他进不来，他进不了屋子。哎、欸，你要救他是不是？没有啊，他就是只要回家，我们已经救过他了。他回不了家。激战中还是不？为什么打不掉？我知道了，哎、欸，闪球！妈，打断你的腰骨！打断你的腰骨！妈的！这边有，铁线球！打断你的死人头！打碎你的死人头！没有，已经到了。啊，没有啊。那你还没到？在你们旁边捡东西。我要拿简易斧头。哦，好多！我要捡。吃吃吃！我骗他们去看鞭炮。哎、欸，这间进不去。干！哦，你把我当僵尸烧啊！哈？是谁？我站在里面。哎、欸，要丢失了、欸。你又已经离开房间。哎、欸？怎么会这样？因为我家里没房间。这一堆就很想丢啊！你有看到我们啊？没有，没有，我只看到一堆僵尸，想说你应该是在旁边。我就是那堆僵尸中的头头。想说你应该是在旁边在玩鞭炮。僵尸头。哎、欸，哦，他们会集中，我会帮你丢一个鞭炮。集中之后就可以丢那个炸弹。对对对，你就可以丢那个。你可以丢了，我不在里面。我开不了实听的那个欸，哪一个 ？Shift 加 Tab 啊。如果是直接好友那边欸，就是开不了那个啊。嗯？你说游戏中开实听是不是？哎呀，还是我们家里的？这也可以啊，不过我怕又有这个情况。哎呦呦呦，现在连上去了，我加你们的。有了吗 ？OK OK。但我觉得。但如果当掉的话，应该是我当出去。OK。准备换个装备。在哪里？他先你进来了。哇！这么厉害，石匠锤。妹在烧僵尸，火烤僵尸。我来做点。燃烧弹，哎、欸，对、哦、我也可以做燃烧，我来做一下燃烧弹。做一大堆，他不能一次做很多，一次做五个，一个可以做五个，一个一个做五个、哦欸啊，几乎他所有的消耗品都是这样，这还不错耶。我有了，我有燃烧弹了。我有。我先丢个鞭炮。哎、欸，太早了啦，而且你丢太近，这样没他会进去啊。还要再丢远一点。大夫，让我进去！大夫，哎、欸，妹妹，你看他们会被那个东西插死、欸，哎，自己走过来插。对啊，就是修刚讲那个，会走过来插。我要。你鞭炮丢在那个刺上面算。我来，快速移动。
欸，不是找杰夫吗？你们怎么都不见了？不是在这里吗？那我看到了，有人跟他讲话。我也想你们怎么都不见了。I think I should watch this from a distance. If you insist, we've got 10 seconds. 哇，我觉得不妙啊！我觉得不妙啊！看，看，干嘛？要干嘛？要干嘛？我觉得他用爆什么东西了，我跑远点。Two, 等等我。One. 哪里？什么东西？哦、oh, ，看门口啦，吓死谁？干，有够虚的啦！妈的，我们的燃烧弹都比他强。我以为大爆炸什么的嘞。哎，锤子！我干，他自己爆掉。I found Jeff. 干，吓死我了。Gas is back on. That's a relief. Told you, he's irreplaceable. Yeah, well, I'm afraid you're gonna have to find a replacement. 他死掉了。他死掉了，他被炸死了，怎么那么烂？干，还好刚没在那里。